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5月13，箴言3章25到26節安尼講：忽然發生通驚的代志，你毋免驚；歹人要甲你毀滅，你嘛毋免驚。因為上主會做你的倚靠，伊會保守你的腳無陷落羅網。三甲來祈禱，愛願毋免驚，要做阮倚靠甲保守的天父。願感謝你，主啊！你是早佇地，現在佇地，將來也永遠佇地的全能主宰，是阮活命的倚靠甲盼望。主啊！阮感謝你，每日用恩典扶持阮，使用主愛維護阮。無論關山也是峽谷，你攏無離開阮，時刻甲阮三個佇地。主啊！你的作為奇妙偉大，是阮一世人袂學落的。主啊！當阮面對人生的風暴，也是突然來的患難甲挑戰的時，阮的心常常會軟弱、憂傷，甚至充滿驚嚇。主啊，求你幫助阮，無看眼前的環境，乃是單單仰望你、倚靠你。主啊，因為你愛阮免驚，你會做阮的倚靠，你會保守阮的腳無陷落佇羅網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